虾皮小白商品没点击，说明你的产品 listing 优化没做好。我们该如何做好标题优化，提高产品的自然流量和转化呢？其实很简单啊，首先找到我们在做的竞品，找到引流词分析，这些搜索指数高的词就是我们要找的流量词。接着打开 AI 助手，找到虾皮标题，把流量词填入到产品特点里，选择我们要输出的语言，点击立即创作，就能生成符合我们产品特性的标题。产品详情页也可以这样操作。大家如果需要这个工具的话，评论区找我领取。